好看的蝴蝶结马尾编发，加一个高马尾，头发取一缕出来编成麻花，剩下头发取三分之二出来，碎发多涂点碎发膏，皮筋固定，中间套一个洞，从下往上把头发掏出来，剩下的头发从里掏出来，往上推，把麻花放下来，皮筋固定，取一节皮筋固定，两侧拉拉松，发尾加个爱心，戴上珍珠发扣。